你见过什么样的中国？是960万平方公里的辽阔，还是300万平方公里的澎湃？是四季轮转的天地，还是冰与火演奏的乐章？像鸟儿一样离开地面，冲上云霄，结果超乎你的想象。前往平时无法到达的地方，看见专属于高空的奇观。俯瞰这片朝夕相处的大地，再熟悉的景象也变了一副模样。从身边的世界到远方的家园，从自然地理到人文历史，50分钟的空中旅程，前所未有的极致体验。从现在开始，和我们一起天际遨游。江西地处中国东南部，它三面环山，庐山镇守北大门，北部平原坦荡，中部丘陵盆地相间，数千条河流纵横交错，其中大部分汇入了鄱阳湖，从而与长江相连。进入江西的旅程从庐山开始，发现一座云中小城，探访一所古代私立大学，向西飞行，看山水的相逢，擦出浪漫的火花。庐山大概是最受中国文人偏爱的一座山。历史上，曾有3500多位文人登上庐山之后，留下超过16000首关于庐山的诗词。李白惊叹庐山瀑布飞流直下3000尺，他看到的是庐山的细节。苏东坡感叹：“不识庐山真面目。”他从不同的角度见识庐山变幻的形态。今天，我们飞上高空，一睹庐山的真容。90多座高峰绵延不断，犹如一扇屏风，扮演江西的绿水青川。中国最大的淡水湖鄱阳湖就在庐山脚下。东倚鄱阳湖，北临长江，丰沛的水汽让庐山一年中将近200天被云雾缭绕。来到庐山之巅，一片平坦的谷地出现，600多栋彩色房顶的西式别墅特别显眼。100多年前，西方人在这里建造了避暑胜地。因为夏季的平均气温只有22摄氏度，它被取名为谷岭，也就是英文 cooling， 凉爽的意思。后来，不少大人物都来到谷岭的别墅避暑，美庐就是最有名的一座。蒋介石和夫人宋美龄
在美庐度过了10多个夏天。1948年，蒋介石最后一次居住在这里。临走前，他为这座别墅题刻了“美庐”2字。古老峰南麓的密林，掩映着一片古建筑群落。这是中国古代4大书院之一的白鹿洞书院。1000年前的书院，就像我们今天的大学。不同的是，这里的教室只在讲学或辩论时开放，剩下的时间，学生通常待在宿舍里自习。白鹿洞书院占地3000亩，面积接近北京大学，但建筑只占很小比例，90%以上的区域都是山林。那是书院延伸的课堂，老师时常带领学生走入山林，于山环水抱中讲学。或许是因为庐山太过有名，周围的湖光山色都想和它攀上点关系。1600多座岛屿散落湖面，这里原先叫做浙林湖，因为靠近庐山，便改名为庐山西海。从空中俯瞰，你会意外发现山与水的默契配合，创造了一座新型岛屿。大自然塑造的形状，有着与生俱来的浪漫。也许不久后，这里会成为甜蜜回忆的制造地。这段旅程，我们将前往风情各异的江西古村落。从开满油菜花的婺源出发，睁开发现美的眼睛，造访一座知足常乐的村庄，重温人与樟树的暖心往事。最后抵达南峰，体验一次古老的中国年。春天一到，婺源的油菜花就早早开放。这种用来榨油的农作物能够抵御冬寒，头年秋天种下，来年初夏收成，正好将冬季闲置的土地利用起来。金黄色的油菜花，搭配徽派建筑的粉墙黛瓦，这是婺源旅游的招牌。婺源以前属于古徽州，徽派建筑是那个时代留给婺源的遗产。这种四周由高墙围起的建筑，最早的主人大多是徽商。高高矗立的马头墙，隔断了邻里间的视野。对于低调的徽商而言，
安全和隐私得到了有效的保障。马头墙还是名副其实的防火墙，徽派建筑常常连成一片，一旦发生火灾，马头墙可以阻止火势蔓延。婺源幸运地保存了古徽州的气韵，包括最传统的年俗。正月15，迎灯舞龙的庆典正在酝酿。按照传统，每户出一人，带着一条板凳和2、3个灯笼，加入舞板凳龙的队伍。聚集而来的村民将各家板凳连接起来，因为是一户、一人、一板凳，龙灯越长，就意味着这个村庄的人丁越兴旺。菊径村的板凳龙要在祠堂3进3出。跟不上步伐的人有时会跌倒。按照老一辈的说法，舞龙跌倒的人新一年会交上好运。这个充满温情的解释，让每个人都大胆迈开步伐。和板凳龙不一样，乔帮灯是专门用来庆祝添丁增口之喜。生男叫添丁，生女叫增口。在石上镇，只要家里增加1口人，就要制作1帮灯。头灯追逐尾灯，尾灯极力躲闪，整个过程一波3折。最终，头灯追上尾灯，寓意着无论经过多少曲折，都能迎来圆满的结局。宜居的地方不仅让人类留恋，还吸引动物纷至沓来。来到这里越冬的大多是野生鸳鸯，最多是有2000多对。成双成对的鸳鸯常被当作爱情的象征，但也有人提出异议。雄鸳鸯在交配之后立马销声匿迹，它们更像是不负责任的代表。实际上，交配后的雄鸳鸯是在忙着更换羽毛。褪去鲜艳的外衣后，它们看起来和雌鸳鸯几乎一模一样。和成群结队的鸳鸯相比，婺源的另一种鸟稍显神秘。因为长相酷似熊猫，白腿小隼又被称为熊猫鸟。面对飞行器，它们毫不怯场，频频点头来卖萌。其实，
白腿小隼是不折不扣的小型猛禽。无遮掩的树枝是它们的猎场中心，拥有开阔的视野，才能快速锁定猎物。黄岭是一个坐落在山崖边上的古村落。9月，黄岭迎来收获的季节。因为山势崎岖，没有平地，村民们只好将就着把粮食晾在了自家窗台和晒楼上。这个农俗有一个诗意的名字，叫做晒秋。晒秋不仅仅是秋天才有，黄岭的山里湿气大，晒扁一年四季都没有歇着。季节更替，晒扁里的主角也在不断变换。晒秋原本没什么讲究，赶上什么就晒什么。没想到今天成了一道风景。大米和黑豆召唤出萌宠熊猫。红辣椒不仅善于画字画像，搭档白萝卜丝，它还能把自己打造成鱼的模样。新春一到，黄岭的人们立马翻新图案。100斤朝天椒，80斤干辣椒，400斤大米，能创造出什么花样？看，这是一幅辣味十足的金鸡爆笑。过去，在山多平地少的村落，要吃上饭，就要给耕地留足面积。房子可以住小点，也可以挤一点。为了让空气流通，人们在屋子上方留出个口子，取名天井。这个设计还有另一层含义。当地人讲究风水，他们觉得水就是财。下雨的时候，雨水沿着屋面流入天井，这叫做肥水不流外人田。江西的许多村落都生长着几百年树龄的樟树。古时候，江西被称作豫章郡。豫章指的就是巨大的樟树。过去，在村里谁家生了闺女，就会在房前屋后种上一棵樟树，陪女儿一起长大。等到女儿出嫁时，樟树被砍下，打制成一个樟木箱作为嫁妆。樟木箱也被人们叫做女儿香。恋旧的江西，在很多村落都藏了点古老的秘密。石油村里有一座明代傩神庙，相传庙里供奉的是能驱除瘟疫的神灵。与傩神有关的活动延续整个正月，其中最热闹的当属在正月16举办的搜傩。除了本地村民，还有许多外来游客慕名前来观看。傩班弟子们来了，
他们要用古老的傩舞演绎如何搜寻和驱赶鬼怪。庙里挤得水泄不通，我们的飞行器无法进入。但不必过于惋惜，今晚的重头戏才刚刚开始。傩班弟子开始挨家挨户来搜傩。来到百姓家门口，他们需要在门外跳跃3次。进入厅堂，戴着面具的傩班弟子扮演的是捉鬼的钟馗。当地流传着一句俗语：一面鼓，一面锣，爆竹一响就跳傩。在南方，活跃着110多个这样的傩班。每一场傩舞都是对于祝福生活的接力，从古至今，绵延不息。接下来的旅程，我们将翻山越岭，读懂江西，徜徉三清山，品味奇峰怪林，前往盐山，见证竹子的生长奇迹。不远处，龙虎山为我们准备好了惊险之旅。抵达井冈山，见证革命征程峰回路转。往南飞行，一片花岗岩峰林拔地而起。亿万年的海陆浮沉，塑造了三清山百变的怪石。它们有的化作女子，静坐在缥缈云雾之中；有的从深谷窜出，直冲云天。云雾缭绕的三清山，契合了道士们修仙炼丹的期望。早在1600年前，就有道士看中了这块宝地，三清山的名字也因道教文化而生。也许是竹子偏爱江西，飞行途中我们总能遇上一片片竹海。竹子算得上是自然界生长速度最快的植物之一，要生长10几米的高度，一棵树木也许要花上数十年的时间，而竹子只需要5、60天。
是一座色彩鲜艳的山。丹霞地貌这种景观，在世界各地都能见到。不过，中国最受大自然厚爱，它是全球丹霞地貌分布最广的国家。龙虎山的峭壁上，安放着一口口玄关，这是中国古代的一种独特葬式。古人如何将玄关放到峭壁上，这让全世界好奇。今天的龙虎山景区，每天都有玄关表演。人们尝试复原古人放置玄关的过程。表演者借助滑轮和麻绳，顺利完成玄关的安放。当然，这只是现代人的猜想。几位表演者是当地的采药人，有时他们还会干回自己的老本行。龙虎山的绝壁上，生长着各种珍奇草药。采药人依靠一根麻绳，把自己挂在半山腰，就能接近这些宝贝。这是他们祖祖辈辈靠山吃饭练就的本事。井冈山闻名于世的重点不在美景，而源于一次重大的选择。1927年，毛泽东率领的秋收起义部队突破重围后，来到井冈山。之后，革命的队伍聚集而来，胜利会师。年轻的中国共产党没有辜负这片山林的期待，井冈山诞生了中国第一个农村革命根据地。从此，革命的星星之火渐成燎原之势。接下来，我们将开启亲近水的旅程，前往鄱阳湖，和候鸟共度一段悠闲时光。抵达景德镇，看千年窑火生生不息。江西紧靠长江。水运发达的时代，长江像是一条高速公路，而江西省内密布的水系相当于国道和省道，它们共同构成了发达的交通网络。江西得以与整个中国快速连接。在鄱阳湖和长江的汇流处，耸立着一座孤山。长江流经了5000多公里之后，在这里拐了第3个大弯。从石钟山开始，长江进入了下游。长江在中下游连通了4大淡水湖。
鄱阳湖是其中容量最大的湖泊，它就像长江的肺叶，枯水期为长江提供水量补给。当洪水到来时，鄱阳湖吸纳江河里多余的水，这么一吞一吐，帮助维持了长江水势的相对稳定。洪水期，在鄱阳湖上，人们可以看到几座古建筑露出水面。事实上，它们建在一个叫洛星墩的湖中小岛上。等到枯水期，水位下降，湖底裸露，茫茫草原出现。我们的搜寻持续了3天，终于捕捉到江豚露出水面的瞬间。它们的长相和海豚相似，1分钟左右出水呼吸一次。往东南飞行，我们将去赶赴一场配合默契的捕鱼行动。如此捕鱼的传统，据说持续了数千年。竹竿击水，口令一出，
鸬鹚心领神会，潜入水中。不一会儿，他们便带着战利品出现。捕鱼时，渔民一般不给鸬鹚喂食。一旦吃饱，他们很可能就不爱干活。有时候捕到大鱼，鸬鹚会得到及时的奖励。傍晚，渔船满载而归。等待鸬鹚的是一顿丰盛的晚餐。离开鄱阳湖，来到以瓷器闻名的景德镇。相传，宋朝时期，一批本地出产的青白瓷惊艳了当朝皇帝，它被赐予了皇帝的年号，从此改名叫景德镇。烧瓷的古窑依山势而建，阶梯状的结构配合自下而上的烧瓷顺序，这样的设计有利于减少能耗。在古代，景德镇每年出产的瓷器高达数百万件，他们顺着不远处的长江离开故乡，前往远方，成为世界眼中的中国形象。这段旅程，我们将重温一群漂泊者扎根异乡的时光。上宝梯田留存着客家人初到异地的足迹。探访围屋，看他们如何把日子过得风生水起；做客乡村，体验专属于客家人的节日游戏。
子渐渐安稳了，围屋的设计也更加讲究。据说，关西新围的建造历时29年，耗费上100万两白银。围屋中间套建了一栋前后3进、5组并列的大宅。在这座将近8000平方米的豪宅里，我们已经看不到当年客家人漂泊他乡的慌张。正月里，来到赣县客家人的聚居地，寻觅独特的客家习俗。村民们手中的井字形木架叫做打轿，在当地，打轿谐音大发。谁能把打轿抢回家，就意味着谁的运气会最好。眼下，双方的动作都略显夸张。曾经激烈的比赛，如今变成了逗趣的节日表演。你推我让之中，福气不再独占，好运众人分享。客家人的习俗大多传承已久，连仪式用的道具都有些年头。存放在阁楼里的老瓦片，年岁过百。每年中秋，烧瓦塔的时候到来，它们就会被派上用场。客家人用瓦片和砖头搭起一座3米高的空心瓦塔。白天，你很难猜到它的用途。夜晚，瓦塔显出它的真容。为了让气氛更热闹点，还有人往火里撒入硫磺。相传，数百年前，瓦塔的火焰被当作客家人起义的号令。如今，烧瓦塔更像是一场篝火狂欢。它将人们聚集在一起，传递吉祥红火的新寓意。接下来，我们将探访赣江滋养的2座城市。在赣州城，建是一座随机应变的浮桥，顺江而下，前往南昌，坐看历史与未来隔江对望。赣江，江西省最大的河流，自南而北纵贯全省。江西简称赣，就是因为赣江。漳水、贡水、穿山越岭在赣州城北相聚，汇集为一条江。左漳右贡组成赣字，赣江由此得名。赣州的老城区3面临水，城内城外最多的就是桥。117只木船组成一座长400米的浮桥，连接贡江两岸。桥体靠木船的浮力支撑，随着江水涨落，上升或下沉。
过去水运繁忙，浮桥每天要断开2次，让船只通过。如今，浮桥取消了定时断开的惯例，只有特定需要才会安排专门的船只前来拆开浮桥。这是现实版的过河拆桥。沿着赣江顺流而下，我们将迎来旅程的最后一站。在南昌，可以找到许多和八一有关的名字，包括桥梁、道路和公园，甚至职业足球队也以八一为名。所有的八一都是为了纪念同一个日子。1927年8月1日，南昌城里的一声枪响，开启了一段革命岁月。这一天，成为人民军队诞生的纪念日。今天，我们在赣江东岸看到的滕王阁，并非唐代的那座建筑，但它算是考究的复刻版。在唐代，诗人王勃路过此处，加入了滕王阁上举办的宴会。他写下的《滕王阁序》千年来被世人传颂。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，更是成为了旷世名句。此后，滕王阁建了倒，倒了又建，如今已是第29次重建。也许，只要滕王阁序还在流传，这座楼阁就会永远地存在下去。夜晚的南昌，灯光重新勾勒出城市的轮廓。赣江东岸是最负盛名的滕王阁，赣江西岸是城市新区红谷滩。置身赣江之上，南昌城的繁华在这一刻穿越古今。滕王阁序让我们记住了一个时代，今天的南昌也同样期待被憧憬，被怀念。